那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微信公众号 GS 全站开发实战的课堂。那么今天这节课呢，我们继续这个，问答历史功能里面的最后一个小节，就是页面编写的这个工作。那么，首先我们还是打开我们的这个，就是登录到我们的 ECS 服务器上，打开我们这个 APP Controllers WeChat 这个文件。那么在这里面呢，我们把原来的这个 JSONP 改成这里的内容，那么叫 rest render。好，那我们 render 的这个模板名字呢叫 history。那么等一下我们会新建一个，那么数据呢是 user，那么实际上大家可以简写 user conversation。然后我们把 JSONP 的内容给忽略掉，然后呢，我们打开这个 APP Views Index，那我们把它另存为 APP Views History 点 J，那我们把里面的 JS 删掉，因为目前我们这个里面不需要做这个分享的内容。然后呢，我们还需要打开 Public。CSS style 点 less，那我们这个 body 不需要 padding 的，那我们把 padding 也删掉。好，那么我们来观察一下我们这个页面会变成什么样子。那我们这个页面呢会变成这个样子。那么我们这个问答历史这个页面呢，它会长什么样的？那我们使用 VUI，就是微信。Web 服务量身设计的一个这个类似于 Bootstrap 这样的东西。那我们使用它里面的一个组件叫做 Panel。那么 Panel 里面，这里面有这个文字组合列表。那么这里面有问题，有答案，问题答案。那么我们以这种方式来把它组合起来。那么比如说我们选取这个区域，然后把这个区域复制下来，copy alter HTML，然后呢？我们找到一个这个 HTML to J 的这样一个工具，然后把它转成 J 的。再接下来呢，我们把它复制到我们这个模板文件里面。set paste 和 set no paste。经常用 Vim 的同学应该是比较清楚，他们是用来干嘛的？就是为了保持缩进。那么这里面，我们可以写问答历史。就如果就这个地方直接写问答历史，然后呢，在这里面我们直接 each，我们看一下 did 的语法，那么我们需要便利 each conversation in conversations，那么然后在里面我们需要输出的内容呢是长这个样子。我们可以看一看我们的数据长什么样。有 question，那么我们要如果要输出变量的话，是需要这样输出。然后下面呢，我们就直接这样输出。Answer，好，那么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 history 这个页面。那么现在我们用手机模拟一下，然后看它的样子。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呢，我们这个问答历史呢已经颇具它的模样了。那么问题是我们要做一些优化。
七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我们每个前面有一个 Q，就是每个问题前面有个 Q，然后后面有个 A，那么 question answer question answer，那么持续的以这种模式来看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还可以就是基于这个 VUI 在里面添加一些内容，就把它的时间写在下面。media text，那我们还可以给它加一个 media info，然后把它转成 JD。那么这里面我们会输出什么内容呢？创建时间，我们直接写个日期 conversation 点儿，我们看一下 conversation 的这张表里面有什么字段。那我们直接用它的 created at 字段。那么我们再刷新一下我们的页面。那么可以看到呢，这里面是有这个问题的答案的。那么这里面还有这个空的答案。那么我们怎么过滤这种呢？那我们是直接使用这个条件来过滤。这里面有 if。那我们判断一下，那么 if conversation 点 answer，那么有答案的我们才输出，没有答案我们就不输出，然后把它再缩进一下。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页面，好，那么这个就是我们的问答历史页面。那么我们这个问答历史的这个标题呢，其实可以适当的把它弄得大一些。H2，我可以看一下它这个样式是不是能变过来。那么 H1，好，这个应该是最合适的。好，那么到这里呢，我们这个问答历史的页面已经开发完成了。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它在实际的微信 App 里面的表现如何。那么我们再让它给我发一个问答历史的 URL。好，那我们直接打开这个页面。那么可以看到呢，这个出来的页面就是有这个。就是颇具一些模样。那么接下来我们需要，就是对这个时间呢，我们需要做一点工作，那就是要用把它格式化一下。那我们怎么格式化我们这个时间呢？那我们直接需要安装一个包，那么 npm i moment，安装一个 moment 这样一个 moment.js 这样一个包，然后用它来格式化时间。好，那么我们在这个 WeChat 这儿，然后呢，我们把 moment 给它传过去，然后呢，这个 moment 是一个 Node.js 的一个包，moment.js.com，那么它是一个非常强大的日期时间处理的一个包。
那我们使用 npm 装进来，然后我们可以在 J 的模板里面使用。那么这些呢，J 的模板里面添加各种可以用的函数的方法，就是直接把它当做模板变量传过来。那么在这儿的话，我们直接这样来处理 moment，然后点 format。然后是 HSMM，好，那我们修改完成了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刷新一下页面，看看我们的问答历史。哦，我们这里面有报错，那我们可以看一下。用 PC 版的看更容易看到报错。好，那么我们这里面是模板是写错了，多写了一个等号。那我们直接把这个删掉。我们好，那么看到我们的这个时间呢，现在已经正常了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在前面加一个提问时间。那么到现在为止呢，我们这个问答历史页面就开发完成了。那么我们这个整个问答历史的功能呢，到这里就完全写完了。那么下节课我们会做一下这个随机问答的页面。那么下节课。